单独的去听某一个音效都觉得还可以，但是搭配起来就是没有层次感，反而会觉得有些凌乱。所以这一期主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怎么样让我们的音效搭配起来会有层次感。我们经常音效组合就是 Whoosh、Rise、Hit 组合在一起，我们再听一下。 感觉会有点乱，音效是没有层次感。那下面分享一下，怎么样子能够让我们的音效组合在一起更加有层次感，更加高级。我们记住一个原则就 OK 了，就是一个音效只展示一个频段的声音，一个一个调。Frequency Analyze 分析一下它音频给大家看一下。 它的音频其实很丰富的，其实它像低、中、高频，它其实都有覆盖的，主要去展示一个频段的声音就 OK 了。就比如这个声音，我只希望它展示在低频就好了。我到音频这边，然后把均衡器打开，然后我把 B6 轨道打开，然后把 B6 拉过来，这时候它的高切就被切了，它就只留下低频的声音了。我们再看一下，就我们把 Frequency Analyze 同时打开，我觉得它的低音有点太过了，我再给它 B6 拉回来一点点。 这样子就 OK 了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图，你会发现它高频的音量基本上被切了。下面这个上升的 Rise 这个音效，这个我就以高频为主 ，B 低切打开，然后把它切过来，我只留下一个频段，声音就干净很多。我们记住一个原则，音效组合在一起最大的忌讳就是太杂了。按照这个逻辑，我们再调一下下面这个 Hit。 有一点杂，它的高频，我只需要去保留它的低频就 OK 了。它的均衡器打开，然后 B6 轨道打开，给它来一个高切。发现低频并不是很好听，还是保留它的高频比较好一点。低切打开，然后把它往右边去移，移到这个位置，我们听一下。OK， 这样的就很舒服了。 这样的声音就更加有层次感了。下一步就是让我的音效去跟这个画面匹配。转场它的效果是比较短的，就Whoosh我就不需要它那么长。上面变数这边去更改一下它的片段速度，跟这个片段的长度差不多匹配。记住一个原则，就是音效是要慢于动作的，所以我的音效会一般是设计在偏后面1、2帧的位置。就比如我现在转场中间是在这个位置，我的音频会偏后面一点。我觉得这个长度差不多了，但是还可以再短一点。 因为这是一个很快的转场，我们单独听一下。OK， 这样子很舒服了。OK， 我们再调 Rise 的这个音效，更改一下速度，加快一点。Hit 也是明显比较长，所以我现在给它短一点。音效稍微有点太大了，我再把它降低一点点。很舒服了。我们再对比一下前面这个，听一下。 很混乱，不太干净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，干净非常多了。后面的音频一起调一调，两个音频已经拿过来了，调一下这个Whoosh的音效。我觉得它声音有点太厚了 ，B6 打开，然后把它移过来，只保留低频的声音。已经有这种感觉，然后再把它的变数调一下，不要那么长，再移动到这个位置。OK， 这样子就很舒服了。然后这个声音。 我觉得是保留它中频的声音就 OK 了。我是把它的低切和高切全部打开，然后低切稍微多切一点，高切稍微少切一点，这样子就很舒服了。我们再看一下整体，希望它有点氛围感。收场这边有个 Reverb， 直接给它拖进来，加一个混响，我们把它设成第2个，输出给它稍微小一点，有个20%左右就 OK 了。OK， 复制它，然后再全选，点击右键粘贴属性，只需要勾选插件就 OK 了。然后应用加了一个混响以后，整体的氛围感就更强了。再对比一下前面这个，整体的音效设计会干净非常多，然后整体也会变得更加有氛围感。最后我们做一下总结嘛，我们进行音效设计的时候，每一个音频我们只保留它一个主要频段就 OK 了，前提是要高低中频要更加丰富一点，更加均匀一点，不能全是低频，也不能全是高频。那这一期节目就到这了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